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健康频道。本期节目的内容是树上的灯笼草，滋补保健，风味独特，治糖尿病、风热咳嗽、黄疸型肝炎、根尖剂治异型肝炎。小时候在农村经常都会看到一种野果子，长得很小灯笼，远远看上去就像一整排的小灯笼一样，很可爱。其实在外面那层灯笼皮里面还暗藏着玄机，里面有一个小小的黄色的圆果子，这个就是我们小时候的小零食。小零食经常喜欢摘它，不仅是因为可爱，最主要是因为有果子可以吃。姑娘果，姑娘又称蛤蜊、杨姑娘、毛山姜、金姑娘、满洲如果，属一年生茄科植物。姑娘的浆果是一种食用与药用为一体的高级新型营养保健草本水果。姑娘浆果含有人体所需的多种维生素，新鲜浆果中含维生素 B 的复合体比番茄高3倍，含糖量超过葡萄，含果糖30%左右，并含有18种氨基酸及适量的微量元素锌、硼、硒、贵等。此外，姑娘鲜果还有一定的保健药用价值，它含有大量的香蕉酸、铁胺，对再生障碍性贫血有一定的疗效。成熟浆果鲜食味道，甜酸适口，风味极佳，也可制蜜饯、果酱等。姑娘果多年生草本植物，居地下茎，春日从树根部生苗，高40到60厘米左右，花白色，萼中状，结果实增大，呈囊抱于浆果之外，浆果成熟时呈红色，果味酸可食，喜阳光充足、半阴之地，宜能生长，输送排水良好的有机质土壤，生长势强，易栽培。姑娘果浑身是宝，不但集全身都可入药，而且其根系极其发达，有树木性的地下黄种根茎，对防风固煞、保护水土流逝有一定的防护作用。由于气候和环境的变故，除了东北和华北及小部分地区外，全国大部分已经绝迹。姑娘果成了东北部分地区的天然特产。介于红姑娘及药优时，且有一定的观赏价值，还是防风固煞的一把好手。很多人都把它视为挣钱的宝物。人们之所以把它视为挣钱的宝物，还在于姑娘果却是医草、医药而异。如治糖尿病、风热咳嗽、黄疸型肝炎、根尖剂治异型肝炎等，都是姑娘果一味药而已，而且长期服用没有副作用，不产生依赖感。最常见的就是这种黄姑娘，味甜多汁爽口，VC 的含量很高，很受年轻女孩和小孩子的喜欢。夏秋是它的生产季节，食用价值比较高，曾经是山野田间的一种野生小浆果，经人工大量种植，变成有地方特色的创收经济价值的地方特产水果。除了可以直接生食外，也可以做罐头、蜜饯，国外常用来制作沙拉酱汁，尤其是制作墨西哥沙拉酱汁，风味更是独特。姑娘酒用红姑娘为主原料，经分选、破碎，介入人工培养果酒酵母进行发酵调配而成的低度姑娘酒，具有滋补保健功能，属于果酒。今天的内容到此结束，喜欢的话请按订阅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